再三思啊！你还记得排华法案吗？排华法案就是华人吃了这个亏啊！他们今天能动穆斯林，明天就能动华人。说实在，咱们华人在这是非常弱的。你稍微走出去一下，你走出 Johns Creek， 你到别地儿，你就知道咱们华人有多弱啊！你这个，请大家三思这个问题啊！按宗教，按种族，这个什么欧洲这就完了，这危言耸听的啊！这个我要是我不否认欧洲100年会怎么样，但是你说欧洲拯救完了这个话是不成立啊！这在此我提醒大家注意。好，我基本上强调的就是这些了。从这个角度讲，民主党在这方面呢，他做到不 discriminate， 我不按你的国籍，不按你的文化或者什么给你加以区分，我觉得这个非常好，对咱们华人适合的啊。据我所知，咱们华人里头也有很多非法移民的。我的表弟他是拿政治避难过来，他现在已经有绿卡了。我听他知道了很多关于那个华人非法移民的事情。我刚才还跟这台在说了一些，有些人就是随时就被警察逮走。我表弟跟我说，他亲眼看了两起，被他逮就走。好，谢谢。下面一个问题，还有谁有问题？我来问吧。好的。我想请教请教这两位啊，高见，就是关于那个 Donald Trump 他的那个他从他的那个以前的 reality TV show， 还有他的写的书，还有他在各个场合的言论表现，我个人认为呢，他是非常明显的有独裁倾向。我想请问二位，就是说你们在这点上面的看法？那老钱先说吧。关于独裁，首先这是个体制问题，他每个人都想独裁，不仅毛泽东想独裁，不仅共产党想独裁，克林顿也想独裁，他恨不得天下漂亮女人都是他的，对不对？没有制度的约束，他就会花边，对不对？这个是个制度问题，像你一样啊。那么你刚才还说什么？你就这个问题吗？回答了吗？对，但是不能说明，不能说服你是吧？不，我需要更多的一些信息吧。比如说，我看他的那个 reality TV， 我觉得他在好，那就把时间给我吧。啊 OK。那么我觉得这场这个争论当中，这场竞选当中，民主党黑到really很下作，他攻击的都是创破了十几年、几十年前的事情，对吧？一个人在变化的，一个人在发展，对吧？比如说他发了什么不把房子租给黑人，那是很早前的事，而且那时候的整个环境是怎么样的？他又说他破产几次，他破产几次，你现在不得不承认，川普现在是一个成功的这个 business， 你老是揪住他下面他旗下有几十个公司，你老去揪住那几个破产的公司，而且破产发 Chapter 11， 这是在美国是个正常的经济手段，是合法的保护自己的一种做法啊。对，但是老钱，我的问题是他独裁倾向的问题，并不是说他的那个。我觉得这倾向问题，我说你不用担心，因为这是个制度问题。倾向，克林顿的倾向最糟糕的，他笑嘻嘻 nice， 但是他什么事都能干，是不是？要没有这个制度制约他，你想想看，是不是？所以个人的这种表现不是最重要的，不是最根本的。OK， 如果像你这种个人表现，那他的怎么出来？这就是一个人回答吧，一个来。我没有说个人。那个你的turn回答他。对，一个来，要不然就有点乱了，这个插不到一块儿了。No, we gotta follow rule. 对。对，关于你这个回答问题，我来回答。老钱的回答，我部分是赞成的，就说这个 Hillary 民主党有点攻击这个 Donald Trump 这个私生活，我觉得是有点不太仗义，算不得好汉。你看你靠这个赢了别人，别人要我也不服。这里我引用这个微信上面一个段子，说川普同志一生是革命的一生，也是战斗的一生，更是才色双收的一生。俗话说得好，自古英雄多好色，好色未必真英雄，好色不积极必定有问题。男人的一生应该怎么度过？男人的一生就应该像川普同志这样度过。好，这是这个段子，也就是说这个问题呢，就是我个人的从我个人角度算不得啥啊。我看中的就是他的这个真正的理念，
真正的做事情的理念。我的感觉，我看过他的很多电视啊什么的，我觉得我根本不靠谱。他所谓的商业成功，他连税表都不敢公布，你怎么能敢肯定他商业成功呢？你看，不知道他靠什么坑蒙拐骗的事情做的，啊，税表都不敢公布，你就不能说商业成功，啊，他成功可能也是，就让人不仅就是联想很可能坑蒙拐骗成功，啊，说这是个大问题。其他的Trump呢，从其他的角度讲，很多言论大家也都看出来，他就不沾边，有时候还改口干什么？这个反正起码没有赢得我的 trust， 啊，好。前面是不是还有一个？你有什么问题？我提一个。好的。对，后面那位，我一个刚刚我们老宋先生，对，我姓宋，这是给民主党的。我们老大刚才跟我说个问题，他说这个我就不选，他是 vote 就不投 Trump， 他说 Trump 说这个 build 这个 wall， 这个 technically 这个从 financial 上讲也是不 work， 从那 history 上讲呢，这个 wall never works， 而且从年轻人他们一算了个账，那你让谁付这个 bill？ 如果这个论点都不能 hold。那在Trump是不是就没有 credit？ 这是他们提的一个。好，我来回答，我代表民主党，是吧？我同意你这个小孩的观点，很有见地。这就是个就 no brainer， 这个你想想，稍微有点常识的人就知道，这纯粹是哗众取宠、信口开河，说他有本事能让墨西哥来出钱的。你想什么？墨西哥总统立马就说：“你这胡说，我根本不可能啊！”他Trump又说我能想办法让你同意的啊，就这样，这就僵在这儿。这你稍微有点阅历的人，智力正常人都不会认同Trump这种看法啊。他当然哗众取宠的手段当然很成功了，他在这个共和党里脱颖而出，包括那些很传统的GOP的人都给搞下去了。到底为什么我也不太清楚。有人说他是民主党的卧底。说实在，我还真有点信，这个真没准是这样。你看，你比如说当初 GOP 里头很多人都很靠谱的，像是很传统的一些，比如说这什么库子啊，什么卢比都是但是都不成，搞他出了。哎呀，这个怎么说？这次也是说 GOP 的很多也很大的不幸，就是说很多的传统价值观这个流失了。Trump 说他也根本不代表很多传统价值观，咱们华人在价值观上面其实很倾向 GOP 的传统价值观的。可是说实在的，Trump 他也不代表。刚才当然我说民主党不应该攻击他私生活，但是私生活实在是太差了啊！这一点你稍微有点那个正一点的人都不会认同他的这个啊，就所作所为。当然我也认同老钱说，从男人的角度讲，荷尔蒙的角度讲，这当然。可以，没得说了，对。但是你摆到总统竞争总统这个层面上，这有点，哎呀，这有点让人，就是不好意思。对我大致对他这个问题就是这个观点。好，谢谢。我讲啊，你刚才既然提到我，那我就说，Trump 在第一次辩论里面说，他想反击，拿克林顿做反击的，但是他看到切尔西做底下，他忍住了，这是他的道德底线。不像希拉里就抓住这些下三滥的不着边的东西。你是政治，是领导国家，而且是世界领导。美国总统就是这个，基本上就是世界领导。你是举足轻重，你不能拿出正纲出来，净捡这些烂芝麻程度的啊小事情，这本身就是下三滥啊。这点上，川普还有点男人气，他看着切尔西，他忍住了不说。这点，我对川普也从来没过好评，但是这点上，川普不错。好，下面你的问题，说移民的问题。别，我还没是谁讲的？还是讲的？等他们再你让我讲完，那我时间到了吗？你结束回答那个问题了。不，那个问题不是。你先结束你的，然后再别人说。先结束你的，因为我是要针对他的问题，关于边境问题。对，人问题解释，好不好？好，共和党有两个。好，我听你。那个不同裁判。下一次你们提问这个问题给共和党，因为民主党只有一个现在，但是地勇还没到，我也可以回答一些问题。那共和党呢这边有两个还靠谱，你们可以指定让谁回答你这个，好吧？
还有共和党有3个。啊，对，你也可以问他，你可以问Jay，对我们俩虽然是 moderator， 但是我是支持民主党，Jay是支持共和党，对吧？你们可以指定，这样比较好。你有一个问题，我其实2个问题，就分别希望共和党。一个一个啊。我希望共和党告诉我，是你说的他如果当总统以后，美国会改变对外国的民国的援助的这个政策，只收钱啊什么的，这是真心说的呢，还是记着了？这是对共和党问题，你准备啊？对民主党问题，对民主党问题呢，希拉里在2008年跑到中国讲，要跟中国人民多共济。就是过金融危机的时候，对不对？完了，现在呢，基本上就把中国呢认为是他的首号这个道德上、经济上各个方面的这个首号人物。你上台以后，到底怎么打他，怎么处理？好，那怎么共和党先说回答这个问题？这先让他说是吧？我跟你们3个上面。我可以说1分钟，他总共2分钟嘛，不必。跟你说已经过了2分钟。你不要说，我说。对，我跟你讲，现在是这样子，大家不习惯的就是因为Donald Trump不是一个政治家。我1969年来美国，所有的选举的都是 politician。Donald Trump 是头一次，所以很多人不习惯那种 tradition 的想法，也不接受。可是你要想，他是个做生意的。你假如做生意，你会比想尽办法的negotiate的条件对你最好的。politician 答应你选上了，没有责任，不管是共和党或是民主党，这是我的经验。Donald Trump 讲得很对，美国在联合国钱都是美国出的，那些国家欠的钱有没有出？还有 NATO 这个钱都是美国供65%到75%，那些国家有没有出钱？而且我们还去防他们的国家。而且石油还卖给我们这个价钱，对不对？所以你要看2个角度，一个是 business， 假如你是做个 business， 你会对别的国家怎么样？对，假如你是 politician， 都可以免费，都钱从哪来？以后再谈。纳税人对，我时间到了，我就让你还有45秒，是吧？我还想到哪里来？你不要。我非常赞成啊！我恨透了，美国的政治全都是律师出身，这些律师他不懂科学，不懂科技，不懂商业，不懂工业，不懂农业，他们没有任何具体的人类生存的知识，他们只懂 play game。所以在这次杰林的竞选过程当中，我走到哪里，我就说大家不是恨透了这些政治家了吗？杰林就是一个外来的，叫做 outside。我说我们就需要有商业头脑的人，有实际社会经验的人来领导我们国家。那个关于民主党那个问题，我回答1分钟，然后Charlie你们再加入。那个迪勇，你待会儿要开始加入Charlie这个，有民主党代表很快的。那个2008年，希拉里跑到中国去讲跟中国同舟共济，我觉得他更强调的一个意义是在经济上的一个合作。我想不应该是，比如是在人权上面或者是其他方面合作。我想那个如果仔细看的话，那个应该没有变化，就是美国政府一贯的对中国的人权的一个指责。对，然后那个对于现在你说他们民主党现在在攻击中国，拿中国或者说中国反着中枪，那么这个实际上是共和党攻击中国更厉害。最近 Bill O'Reilly 搞了一个video 上面 ，Bill O'Reilly 就讲第一次 presidential debate。Donald Trump mentioned China 是3次，而且都是 negative way。那么民主党对中国的这个政策，贸易政策应该说还是坚持这个全球化，对中国还是应该有利的。实际上，那么 Donald Trump 要求的是要对中国、对墨西哥做一些贸易上的一些就是制裁啊或者什么，那这个反而是最危险的。所以我觉得希拉里他现在讲的这个政策应该是比较延续的民主党的一些政策延续性的，而是 Donald Trump 的这个政策对中国的这个关系、中美关系更危险。你有补充吗？对，我同意吴世光的看法。Donald Trump 的政策就是 uncertainty， 英文叫这个太多了。说实在的 ，uncertainty 以后怎么样是怎么也不知道。但是 uncertainty 我认为尤其对华人来讲不是好事儿。
不是好事。不光是对 Wall Street 不是好事，对咱们这个群体也不是好事，尤其对弱势群体更不是好事。好，这个话题就讲到这儿。我现在回答一个 NATO 的问题。刚才有人说这个刚刚上面，哎，到了，就这样，就2分钟是一起的，抱歉。你还有刚才有一个问题。那我们要不要问？我可以啊，你们再想想问题 ，moderator 可以啊。对，我是想问一个这个gun control 的问题啊。我本身是非常支持大部分的这共和党的政策，唯一的但是我不是很理解就是这个枪支这个管控的问题。因为我想，因为我觉得现在很多人就是共和党、民主党两党说为什么要 control， 一个大就说这个叫 Second Amendment 是吧？这个写枪权利，但是这个 amendment 也是在100年前的时候制定的，这个社会已经变化了200多年了，对吧？现在是不是需要再来做 another amendment？ 就是我觉得这个没有必要。但是另外就是呢，现在因为大家另外一个就是像比如说，因为现在每个人都有枪，包括我自己有枪，但是我有枪是因为大家都有枪，所以我才不得不有枪，但是我自己并不认同我应该有枪。就是我想问问这个对两党的话，对这个gun control有什么看法？而且为什么我们需要枪或不需要枪？到底是什么原因我们需要允许大家？我让共和党先开始接令开始。这样，有关这个 Second Amendment 跟这个gun control，这个基本上是一个彼此冲突的事情。Second Amendment 的立法精神，谁知道这个 Second Amendment？What is it about? Second Amendment 说 ，A well-regulated militia being necessary for the security of a free state, the right of the people to keep and bear arms shall not be infringed. 所以这个 Second Amendment originally 的立法的这个 intent 是 against federal government， 所以很多人把这个 attention 转向到比如说 sports hunting，even self-defense。Actually 这些完全不是 Second Amendment 立法的精神。所以我希望跟大家沟通的一点就是说。还有一句话就是说 ，An armed society is a polite society。唯有我们拿2个最实际的这个例子 ，Chicago、Washington D.C. and what's the other one？Chicago and Washington D.C. 这2个 major city 是一个gun control非常最严的，但是他们的firearm-related homicide, firearm-related crime among the top of the nation. 所以 is gun control law work? It doesn't. Statistically, historically, it didn't work. 所以我想就是让大家知道，美国为什么 Why is the United States so unique from everybody else? 这个国家相信每一个人的 freedom and liberty。而且相信每一个人有 has the ability to self-govern. That's number one. 我能说一下这个吗？这个下面到民主党讲，这个我能说啥？就是说这个gun control这个东西，实际上就是说，在一旦到了这个政治这个线，有一个经济方面，有一个政治的层面。一到了政治这个界面以后，往往人就把这个话题给转开了。所以说，这个gun control is not gun elimination。Nobody is talking about taking the gun away from people. Okay, that's number one. So people are talking. So the left is talking about something, and the right is talking something, but they all change the subject. Okay, so everyone. So the focus of gun control right now, based on what we learned, what our politics is working on, is all about the military-style weapon. Where do we draw the line? Nobody talks about taking the gun away. The Democrats and the Republicans, the whole country, like David was talking about, they have tons of guns. Okay, millions, hundreds of millions of guns. Nobody even dare to go that direction. Okay, that's not even a debating point. 所以说他这个，所以说先要把这个误解。还有一个呢，J令讲的这个，就是说
跟肯从一开始呢是 against government， 这是确实是这样。为什么呢？因为当时立国的时候，这个 Jefferson 并不得势，他写这个的时候，他就怕这个 government， 当时是这个谁呀？是 Washington 和这个 Hamilton， 最信 Hamilton， 他们把这些东西搞了以后呢 ，Jefferson 呢，他不得志，他要，所以说他一定要把这个写出来，代表他这个南方这些他们这些庄园主的这个利益，他就怕到时候这个 government 一旦有了以后，把他们这些大庄园主的利益弄掉了。而且呢，还有一个最主要的什么？当时200多年是一个历史背景，当时那个枪，人要做一把子弹的话，都要花上多少时间？大家想过没有？你要那个枪再打一下，sorry， 时间到了。喂，你的没有问题的问。就是还没打起。就是你没有问题的话，你要等我多一个窝里，我再用上30秒钟10秒钟。对，就是说，当时他这个能拿这个枪来保护自己。当时实际上美国人老百姓的有的枪比美国政府，当时美国的政府有几个人呢？都是结果当时华盛顿他们为了要打英国人，那都是拉来的兵，打完以后就回家了。所以说当时每个人用枪，实际上美国人的老百姓他的实力军事实力要比美国一直没有军队当时。现在你要说我拿枪对政府，那不是胡扯的事情，对吧？所以说已经你有拿来的炮。我能不能争取个 warning？ 给我30秒钟 warning。再来下。那个这有一个问题跟那个迪友有一个问题。这是 rebut your question。去年，这个 same-sex marriage， 我想做一个 quick survey。Anybody who's for same-sex marriage？ 有没有人啊？有的请举手。